朋友们，我跟你们说，这家能看到吗？远处那个99那个有点远啊，就是巴塞罗那的这个 cheese 蛋糕，老绝了！你看，就是我还没来得及拍抖音，我们就已经受不了了。你看看这一个人，就是一个人你就能至少能吃2块。我跟你说，嘎嘎地，嘎嘎好吃，才0.99，老便宜了。我这个巧克力就是稍微加一点点钱。哎，没了。这个原味经典款只需要0.99，9毛钱，我去，绝捞！必须，就是这种，就这样，必须得来吃。